这位小哥很难受，自认单身帅气高大威猛，帅的一批，奈何那些女孩不识货，导致自己至今单身。为了找找乐子，上周末小哥去了一家俱乐部，准备一醉方休，找个 girl 开开荤，姿势摆好，咕咚咕咚，眼神迷离，寻找目标，回眸一瞥就陷进去了。角落里一个女孩撩拨着头发，正色眯眯地盯着自己。哎呦喂，踏破铁鞋无觅处，得来全不费功夫。小哥收回视线，故作淡定，麻溜找了个自认为很帅的姿势继续灌酒。不一会儿，女孩走了过来，坐在身边，耳边低语，磨磨蹭蹭，从上到下可劲儿捣鼓，不知道的还以为身上长跳蚤了，眼看箭在弦上，不得不发。两人一前一后来到地下停车场，女孩一脸娇羞，捶着胸口，讨厌了啦，人家第一次，还是喜欢用嘴巴。颜色程度五颗星，暴力程度三颗星，画面不太好看，我们直接跳过。第二天，小哥心满意足，打道回府，叮，收到妹子的一条短信，嗨 baby， 还记得我吗？小哥二话不说，直接开怼，大骂女孩是个公交车，玩玩而已，何必认真呢？虽然我也很随便，但是我永远不会对你这种随便的女孩有感觉。小哥自认为情圣，自信话不多，一根香肠走天下，哎，就是这么屌。好家伙，请记住现在这个自信上头的小脸蛋。妹子气得脑瓜子嗡嗡的，叔能忍，婶忍不了了，麻溜拉着小哥上杰瑞爆锤秀，当面对质，明明是你对我感兴趣让我再联系你的，现在提上裤子不认人，还倒打一耙，既然不喜欢为啥要开车？ You are respected as a thought. I can't respect you as a loyalty woman. So what are you? What are you? I'm a man. And I'm a man too. Oh more, oh more, oh more. 惊不惊喜，意不意外，妹子极限反杀，小哥当场裂开，啥玩意儿？ One night love 以后你告诉我你是男的啊，我揍你丫的。吃瓜群众欢声雷动，看热闹不嫌事儿大。小哥无能狂怒，一个箭步冲上去，保安提溜板凳赶紧拦架保护小哥，生怕怕妹子一失手打残他。综上所述，总结如下，两位 big boy 在酒吧因为一根香肠意见不合，然后在停车场发生了口角，小哥指责妹子是公交车，结果发现乘客上错了，怎么办呢？打又打不赢，咱就是说整个过程属实离奇。妹子霸气侧漏，当众掰头，这位姑娘有点料，如花似玉，21，感情坎坷有挫折，经历过几段失败的恋情后，翠花悟了，明白了，对纯情小男生不感冒了，转头开始喜欢成熟 boy。 眼前这个老当益壮的男人就是她63岁的男友老铁，沉稳内敛，心如孩童，就是看着有点成熟过了头。妹子坚信两人是真爱，图他不洗澡，图他会养老，图他退休有时间陪。老铁多情又专一，年轻女孩谁不爱，两人一拍即合，坠入爱河，黏不唧唧，寸步不离，每天都要玩游戏，一周起码5-6次。两年后娃咕咕坠地，老铁欣喜若狂，捧在手心，万万没想到老弟仗义直言，狂吹耳旁风，每次他一生气就出去浪一天呢，他就是图你的钱，你头顶上的绿帽都有一人高了，这娃绝对不是你的。不仅如此，全家齐上阵，掐指一算，分析样貌，确定肯定以及笃定，这一老一小长得一点都不像。老铁一听气不打一处来，提上裤子不认人，撒手不管，坚称这崽的绝对不是自己的。也纵横江湖数十载，27年毫无保护冲刺了50000多次，没一个中标，你一个大骗子，这娃绝对不是我的。好家伙，27年50000次，平均一天5.1次，还不带大喘气，这身体我朋友很是羡慕。老爷子信誓旦旦拒绝认账，甚至扬言翠花和老弟有一腿，他爱他，他爱他，他爱他。3年感情毁于一旦，翠花气得直炸毛，心哇凉哇凉的。麻溜带娃上少儿频道之爸爸死哪节目组，亲子鉴定连连看，当面对质，瞧这大眼大鼻头秃脑壳，简直一毛一样啊。63岁不是借口，这锅啊，不，这爹啊，老铁得认。那些女的怀不上是因为他们干涸了呀，别说这肤色还挺香。老铁迈着矫健的步伐自信出场，翠花火力全开，以一打二，连连看 VS 找不同，认为这一切都怪他弟弟这个大渣男，就因为当初他勾想搭我，我不鸟他，他就不认自己的侄子，还给老铁吹耳旁风。
三人你一言我一语疯狂 rap。 他说他兄弟俩全是负心汉，一个提上裤子不认人，一个想撩撩不到就反咬一口。他说他是个大渣女，爱玩爱耍爱编织绿帽。他一个劲儿狂吼，哇不是我嘞，七嘴八舌乌里哇啦，嗓门个顶个的响呱呱，听的主持人晕头转向，感觉眼前满天繁星。啥也别说了，结果在手，绿帽无忧，五毛起拍，撒币也行。身强力壮，亲生的双击666，纯属绿帽，子弹过期请扣007。In the case of 10-month-old Cody Cliff, you are the fuck.单膝跪地现场求婚，哇哦 baby 来啵一个，老牛吃嫩草，老来得子，老当益壮，老棒生猪呀，尊重祝福。眼前这个脑门倍儿亮的妹子今年26岁，男友身体倍儿棒，吃麻麻香，今年74，俩人在一起5年，娃4个月，虽然年龄些微有那么一丢丢大，不多不少加起来刚好100，但感情可是好嘞很。天苍苍野茫茫，一树梨花压海棠，翠花母凭子贵，老汉老当益壮，生活甜蜜蜜，抱抱贼乐呵。没成想老汉小女儿兼翠花亲闺蜜芭芭拉不乐意了，芭芭拉今年同款26，认为翠花就是一青楼女子，为了 money 一天一张床，出门买包辣条都能碰见9个，老爹身体那样式压根儿不行，26年阅女无数，从未擦枪走火，而且娃出生时翠花主动远离屏蔽所有人，摆明了就是心里有鬼，偷摸看看孩子啥肤色再决定通知哪个爹。具体问题具体分析，啥孩子啥真爱呀，全都是翠花自导自演的一出好戏，娃根本不可能是老爸的。翠花气不过，麻溜抱娃亲子鉴定，两人你一言我一语疯狂开炮，上来就是一波世界新说唱。老爷子有一点小纠结，希望自己老当益壮一个顶仨，但又感觉自己不大行，全世界的崽崽都长一个样，这哪知道是谁的。鉴定结果新鲜出炉，买定离手俩币就行，老当益壮请扣666，绿帽当头双击2333。When it comes to 4-month-old Anthony, Luis, you are the father. 老爹乐呵鼓掌，闺女急眼干架，完犊子，家产少一半。这个眼神看起来倍儿智慧的是豆芽哥，和妻子恋爱15年，结婚7年，连生3胎，大儿子、二女儿和小儿子。完美凑齐一对好，还多了个子儿。没成想人豆芽哥不乐意了，非要带仨娃亲子鉴定，称家族35年未出一女，爸爸继父生的全是儿子，连闺女毛都没瞅见，咋出去挖个油井的功夫你就生下一闺女啊。妻子咬牙切齿，反手就是一巴掌，放屁，你就是外面有人了，生完二女儿丈夫一切正常，拿100刀跪地哀求，宽衣解带释放自我，巴结中标有了小儿子。没成想豆芽菜事后提裤不认人，连100都不愿意给，搁外面抱着妖艳靓女和资深编帽师一起编织绿帽。小儿子出生，女友吹吹耳边风，故意拖着不让下床，事后还故意买纸尿裤送上门找刺激。一回家豆芽菜不管不顾，大眼一瞧就说娃不是自己的，最后两人吵得不可开交，麻溜离婚。妻子带娃鉴定，祖传连连看，从宝宝的 3D 声纳图像都能看得出来爷俩一模一样。豆芽哥有气无力，15喝6。提起小裤衩自信出场，小哥长脸通红，踊跃发言。时光易逝30余载，家族从未得一千金，前期生活 happy 不拘小节，每天带不同男人回家玩了好几个亿的大项目，两人你一嘴我一巴掌，叽里咕噜吵个不停。检查结果在手，仨币不愁，5包辣条起拍，一个亲生请扣1，俩亲生请扣2，仨亲生双击007，大吉大利，答案揭晓。 In the case of 4-year-old Bentley Cody, you are the father. 8-month-old Carson Cody, you are the father. Girls haven't been in your family in 37 years. Are you listening? 1-year-old Kylie, Cody, you are the father. 欧摩输的裤衩子都掉裆了，
这个妹子有一点惨，七年没有自我，围着男票和闺女团团转，加单位两点一线。某天突然收到好友信息，称看到男票和一个女人在嗨吧跳骚舞，并附上照片为证。Who was the woman, Sherry? That person was my mother. Your mother? Oh more, oh more, oh more, oh more. 男票和老妈嗨吧劲歌热舞。呀，虽然我听不懂，但我大受震撼，瞬间 get 小姐姐同款大白牙。妹子气得头顶冒烟，我在家辛辛苦苦带娃，你们跳舞竟然不带我。怀疑的种子生根发芽，两年噼里啪啦长成一棵大树。妹子气得牙痒痒，怀疑两人从暗送秋波宽衣解带到提裤走人只用了两秒。男友气得唱原地 rap， 扯着脖子大吆喝，证明自己是清白的。 Yo yo check now，我说清白你说 girl girl， 再怎么着也得五分钟吧。老妈一脸不屑，毫不 care， 爱咋咋地，我一点都不寂寞，一点都不。节目组麻溜测谎，男友勇冲一血。你听过老妈的心跳吗？你有闻过她的体香吗？你有量过她的体温吗？小哥三连否认，撇得一干二净。 You said no, the lie detector determined you are telling the truth. Now what?好家伙，洗刷冤屈真相大白，老妈有点坐不住了。你寂寞吗？你孤独吗？你想和女婿一起 happy 吗？ You said no, the lie detector determined that was a lie. 我勒个亲娘哎，活久见。测谎现场秒变世界大战，鸡飞狗跳，鸡飞蛋打。大婶寂寞找女婿，眨眼发暗示，没成想小伙一根筋，信号接收失败，坐怀不乱，无动于衷。啥也别说了，这个世界太玄幻。关注我编织绿帽，没有人可以对新年礼物 say no， 爱你么么哒。这位妹妹有点 open， 开车探望闺蜜，意外扑了个空，男友穿着凉爽出门欢迎。她不在，你想不想进来看会儿电视？新出的片子又大又好玩，巧了吗？这不是巧了吗？这不是电视机正好就在卧室，床又大又舒服，而且正好卧室没椅子，躺着观赏再合适不过了。嗨，那我们只能勉为其难上床上看了。他望着他，他扑倒了他，一个劲儿的 once again。事后妹子微微一笑，希望瞒着闺蜜，表示自己只是为了满足需求， one night love 而已，何必当真呢？万万没想到纱布擦屁股漏了一手，闺蜜小绿听到小道消息，意外得知，气得浑身冒绿光，发尾都气掉色了。为了好好算算账，麻溜拉上闺蜜上杰瑞爆锤秀当面对质。3、2、1，比赛开始，战斗的号角已经吹响。现在我们可以看到，小绿怒气直爆表，朝小红疯狂挥舞着双手，及一把抠头，底盘不稳，触底失分。好了，他站起来了，双方一把薅住头发，谁也不让谁。小绿率先挣脱，吧唧吧唧狂打定，一套连环招，不得不服啊。第一回合结束，裁判上前打分，小绿使出五雷拍定掌，成功拿下第一回合的胜利，嘴上也没闲着，开启疯狂突出机模式。很显然，小红有些懵逼。暂时还没认清局势，捋了捋头发就再次冲了上去，开启第二轮无限大乱斗。好家伙，这手速满屏残影，两人爱得难舍难分，扒扒头发摸摸脸。小绿一个锁喉光速结束战斗，小红582贼拉拽，你打赢有啥用，我照样和你 boyfriend 在家为爱鼓掌。 It's my home bro. Well maybe you should have been home. 呀，你为啥穿着品如的衣服？既然追求刺激，那就贯彻到底喽！进如房，卧如床，睡如狼，看如狂。小红嘚嘚瑟瑟 ，want more。小绿忍无可忍，无需再忍，直接上去扯头发。小绿哭唧唧，很委屈，表示自己为了挣钱，没日没夜在夜店甩定工作，供着男友吃穿用度，买了床，买了电视，就差买把椅子，还答应给闺蜜找工作。没想到这对好朋友竟然干出如此龌龊之事。双方吵得不可开交，气得嗓子都冒烟了，累死累活中场休息。道具组见状，麻溜送上白开水。She's literally like the epitome of trailer trash. 两人卿卿我我进行了一波友好的洒水交流，吃瓜群众看热闹不嫌事儿大，热烈鼓掌欢迎男友出场。That of all things, really? Please stop. You know how much I love you. You know how much I grind for you. You know everything that I do for you. How much I love you. 呀，你看他笑得多开心呢，一张嘴就是老渣男了。
倒背如流，上来先整一段 rap。Baby， 我爱你呀，一切都是为了你，包括睡了你闺蜜。都怪他，给我看了一段你在 party 上吃喝玩乐的视频，我以为你出轨了，就想稍稍报复一下。虽然我每份工作都不超过一个月，但我爱你啊 baby， 我想跟你共度余生。好家伙，软饭硬吃，吧嗒吧嗒一张嘴，说大话不眨眼，妹子心灰意冷，摆摆手，一边玩去，玩你勺子吧去。三人打完收工，分道扬镳。这个故事告诉我们，家里一定要买椅子，尤其是卧室。人家防火防盗防闺蜜，这位伙计很难受，辛辛苦苦撅起屁股赚钱养家，离家工作3月，每天超过16个小时，妻子在家带娃，深夜寂寞，为了打发时间邀请好友相陪。哎，别误会，字面意思的陪伴哦，很纯洁，很柏拉图，单纯不做作，只是朋友而已。小强感觉不对劲，有点不放心，怕老婆玩得晚回家忘锁门，麻溜视频电话让他到处走动，确定没外人在家。这边刚波波挂电话，那边赶紧联系老婆闺蜜，拜托她去自己家里一探究竟。不看不知道，一看吓一跳，大美咋咋呼呼拍案叫绝：你家门庭若市，人山人海，门口站着一个，门外还有一堆，你媳妇儿枕君入眠，夜夜笙歌，醉生梦死，现在正搁家和野男人编织绿帽呢。小强心里一咯噔，不敢相信，思来想去决定测试一波，一边告诉妻子自己3天后回家，一边到市场买花、巧克力和煎饼果子，马不停蹄回家，杀了个措手不及。噔噔噔 ，surprise！ 小强呆呆站在原地，望着沙发上裤子没穿好的蜡笔小新，有些不知所措。屋内三人面面相觑，多少有些拥挤。真是好大一个惊喜！妻子慌慌张张，赶紧三连解释：“我永远不会给你戴绿帽的，我只是在帮一个在天桥底下的朋友。”他无家可归，实在是太可怜了呀。防火防盗防流浪汉，小强感觉脑门发黑，隐隐约约冒着绿光，一度怀疑自己8个月的崽崽不是亲生的。我18个月大的时候出过车祸，右半拉身体都是假的，生育能力堪忧，这崽崽蓝眼睛金头发，一点都不像我。我把你当妻子，你把我当傻子。玉璧任君枕，朱唇万人长，老公出差去，夜夜做新娘。小强痛苦控诉，泣不成声，妻子委屈巴巴，感觉自己很冤枉，没想到从中学就在一起的闺蜜和最爱的老公竟然这样对待自己。 She told him that she thinks that you were sleeping with guys who were coming over to your house. That's what she... No! Uh-uh! 妹子拒绝承认，一咬牙一跺脚，抱娃亲子鉴定，发挥传统异能，连连看 VS 找不同。小哥涨得满脸通红，虽然很气又很急，但还是求神拜佛，希望崽崽是自己的。闺蜜爱答不理，挑拨离间，坚信孩子不是亲生的。三人各说各话，公说公有理，婆说婆有理。结果新鲜出炉，激动人心的时刻到了。亲生的请扣1，绿帽双击666；亲生的但又戴了绿帽的双击007。压大压小，只要2币，买定离手了。In the case of 8-month-old Rama Elijah.You are the father. Yes. 你帮不了我。I'm sorry. 小哥一激动，原地起跳。啥蜡笔小新呢？都是浮云。抱一抱啊，那个抱一抱，抱着那个妹妹笑弯了腰啊。如果有一天你出轨了，爱的死去活来，昏天黑地，宽衣解带。完事后意外发现对方是个男人，你会怎么办？眼前这位小哥名叫大壮，艾伦华会 rap， 有点花心，问题很大，除了自信一无所有，对待爱情从来不在轨道上行驶。最近他经常在老家那旮瘩玩轮滑，不仅加入了轮滑俱乐部，还到处参加比赛进行表演，可以说任何和轮滑有关的事儿他都做。因此大壮收获了一坨女粉丝，不仅亲切地称他怪人瑞克，据说还很喜欢他的身材。啊，真的吗？咱也不知道，咱也不敢问。一次偶然带点诚心的机会，他认识了一位 baby girl， 就看了那么一眼，一下就勾搭上了，迅速买了一张大床垫，加班加点为爱鼓掌。但回到家后，看着交往多年的女友和可爱的娃，大壮突然后悔了，厌倦了，想安安稳稳过日子了，决定上杰瑞爆锤秀向女友坦白，好好生活。
一切准备就绪，大壮穿上轮滑，现场秀了一段。好家伙，没眼看！自信 solo 完毕，男人单膝下跪，现场求婚，女友顿时感动得不要不要的，立马点头 say yes。得，求婚打卡完毕，下面进入正题。The person who been sending me pictures to my phone and stuff, it's like we kind of messed around a little bit, and I want to leave that person alone. That's why I wanted to tell you. I can't believe you. Do so much. You already know I'd do anything for you, for why real. Why you didn't say it then propose?Because I want to tell you that first, but you change your mind. Honey, 我最爱的是你呀、啊！我只和他出去约了一次，我们一起经历了那么多，我们才是真爱呀、啊！为了你，我什么事都愿意做。我以后再也不给他发短信了。女友当场暴走，小哥颤抖解释，台下充满了快活的空气。秉着看热闹不嫌事儿大，帮助这对小情侣解决问题，快乐回家的原则，主持人再接再厉，请出 baby girl 现场对峙，解释清楚。淡黄的长裙，蓬松的头发，小黄扭着细腰摇晃出场，女友脱下高跟鞋，迅速进入备战模式，三人你一言我一语，迅速开喷。你为啥要勾引我男朋友？ No no no， 我们聊了俩月，他不喜欢我，为啥还要和我聊骚呢？他可从来没有告诉过我有家室啊，你从来没问过呀，我可没跟你交往。You know why? Because I never was even really honest with you. You know what I mean? You know why? Because I was born a male. Wow! 我勒个乖乖，一击毙命，贯穿伤害。大壮气急败坏，狗急跳墙，骂骂咧咧，手动出击。呀，求婚现场秒变搏击赛，走避走避，哎，打不着。好家伙，这波属实一拖答辩了。大壮五雷轰顶，世界崩塌。隔壁这位更牛叉，人家脚踏两条船，狗蛋一下搞仨，没忙前忙后几个月，同时生仨崽儿，结果他一个都不认。三位妹子气急败坏，忍无可忍，组团让爸爸死哪儿节目组进行亲子鉴定。第一位19岁的小绿 ，rap 高手，嗓门贼大，有理有据，最擅长举例说明。他认为狗蛋从头到尾都是彻彻底底的大骗子，口口声声说自己芳龄23，是某公司的上市老总，有车有房，事业有成，激情一夜，浪漫求婚，我想做你的马，希望你说声嫁。但事实上狗蛋就是个35岁的大种马，名字假的，身份假的，之所以不认自己的娃，是因为他在外面还有30多个孩子。小绿激情论证，疯狂 battle，20岁的小黑紧随其后，兔兔开骂，坐在最边骂得最欢。Where's today？ 他也跟我求过婚，但他从不照顾孩子，所以我让他直接爬。直到2周前，我才知道娃还有那么多兄弟姐妹。这个男人让人三观尽毁，下头得很。两位妹纸，你一言我一语，隔着屏幕火力全开，经典连连看。相比之下，20岁的小红就淡定得多。虽然我很生气，很难过。但我能控制情绪，努力拿出好的一面，而且现在他还和我们生活在一起，还以为是真沉得住气。陈述完毕，开始总结。按照三位妹子的描述，狗蛋一人分饰三角，脚踏三条船，一边和小绿拍全家福，发短信说我永远爱你，一边和小黑求婚，承诺一生一世，然后转头和小红还有一个家，已知三条，未知无数。在他的不懈努力下，三人没结婚就上炕了，办完事就生娃了，几乎同时中奖，生下 baby， 一口咬定狗蛋就是孩儿他爹。但对此男人矢口否认，认为三位妹子全是拜金女，故意给自己泼脏水。小绿生活中就是个大玩咖，玩得天花乱坠，五光十色，圣诞节贴贴，12个月后生娃，只有袋鼠才会怀胎那么久。小黑的孩子是长头发淡褐色眼睛，一看就是白人老哥的孩子，不可能是我这么英俊的黑人种。而至于小红，她和5个男人同床共枕，我不可能是娃他爹。好家伙，债多不愁，狮子多了不怕痒，狗蛋帅气出场，疯狂叫嚣，死猪不怕开水烫，就是不爱说人话。嚯，给这发电报呢。亲子鉴定新鲜出炉，小绿亲生请扣一，小黑亲生请扣二，小红亲生请扣三，仨都不是，双击666。
自由组合，随意搭配，撒币起拍，买定离手。Comes to 1-month-old Nate, Corey, you are the father. Eight-month-old Xavion, Corey, you are the father. When it comes to 1.5-year-old Jeremiah, Corey, you are not the father. 好家伙，怪不得那么淡定，这位姐们勇气可嘉，为了给4岁闺女找亲爹，直接开了包年 VIP， 前前后后鉴定了11个男人，光2005年就来了9次，挨个进行排除抽奖，结果全部跑偏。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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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回回开盲盒，男人激动的满地驴打滚，有人疯狂 rap， 有的满场跳舞太空漫步，淑芬痛哭流涕，伤心不已，原地一摊，疯狂垂泪，鼻涕一把泪一把，嚎出鸡叫，最后干脆哭倒在主持人的怀里。You are the father, get your daughter back from that bar. You are not. Help me. 15年过去，小女儿长大成人，年满18，大女儿21，也不知道亲生父亲是谁。尽管尴尬与羞耻齐飞，但淑芬还是勇气可嘉，再接再厉，又双若卓重返《爸爸在哪儿》节目组，继续为小女儿找亲爹，一脸兴奋，十分肯定，直接指认幸运儿大壮。两人已经相识相知20余载，但平日里联系不多。有一天，淑芬搁家刷动态，无意间看到了大壮的自拍，电光火之间，他灵光一闪，顺藤摸瓜，掐指一算，感觉他就是我女儿的亲生父亲。虽然我年少轻狂犯下了太多的错，但是这次我肯定、确定以及笃定，他绝对是哇他爹。2个月后，淑芬盛情邀请大壮一起同住，看着母女三人穷困潦倒、家徒四壁，大壮一拍大腿，下定决心：无论我是不是亲生父亲，我都会帮助你们的。从那以后，大壮一直担当着父亲的角色，满脸高兴，非常幸福。街坊邻里、亲戚朋友见面就夸：呀，这小女儿跟你就像双胞胎一样。2年时间里，一家四口其乐融融，为了求个安心、弄个清楚，决定做个亲子鉴定。鉴定结果新鲜出炉，亲生的请扣一，虚晃一枪，双击666，买定离手，5毛起拍，3、2、5，走你。When it comes to 21-year-old Orlandis, D, you are not. Right, it don't matter.淑芬十分淡定，不哭不闹，坦然接受。大壮一脸开心，坚定不移：我会继续做个好爸爸的。这是美国亲子鉴定史上火力最强的一期，两个女人带4个娃，指认另一女人的未婚夫为爹，家里还有3娃在排队。One minute he wanna be the daddy, the next minute he don't. He play any mini mini mom with his kids.眼前这个 freestyle 狂秀的是大美，与种马哥相恋多年，育有3娃，感情平平淡淡，偶尔打打扑克，水平总的来说一般般，不放点打歌曲，节奏感极差。本以为这辈子忍一忍就过去了，结果前不久男友突然要分手，并一口咬定4岁的老三不是自己的。好嘛，这可给大姐气够呛，一个鼻子两个眼，简直就是一个模子刻出来的，你的眼睛出气使的。大美立马发动人脉展开调查，不查不知道，一查吓一跳，原来男友不仅还有一个女友，而且跟别人订了婚。好一个甘蔗男，先甜后渣，恶心人。眼前这个妹子就是2号冤种小美，虽然她与种马哥相恋的时间较短，但一口气生了3崽崽，简单粗暴，流水线加工。前一秒男人还在甜言蜜语想当爹，下一秒提上裤子不认人，一口咬定这仨都不是自己的，理由是他没亲眼看见孩子出生，怒上心头起，给你一笔兜。两个女人迅速组成复仇者联盟，一拍即合，带娃上爸爸死哪儿节目组，现场与甘蔗渣现场对线 rap 攻击，嘎嘎自信。 How positive are you that he's the father of all? I'm 1000% sure I wouldn't be sitting here. And do you think he's the father of that child? Lil Rico, no, I do not. You do not? Girl, you don't know nothing. You know absolutely nothing. He was barely the father of your child. James plays all these women, right? The he same way. All. Right? He plays them all more. He's playing you too? Nah, he ain't played me. He's got to get played with child support. Marry him, baby. Marry him. I need my child support money. Marry him. 打起来，打起来。很显然，这位未婚妻还沉迷其中无法自拔，坚定不移，坚守阵线。种马哥迅速登场，
承认自己和大美曾经有一段恋情，但夜半花开香撩人，天明花落情散去。是的，我们散出了两个孩子，但最后一个绝对不是我的。得，这好歹还认了俩。对于小美的撒仔，男人直接一个都不认。一年就那么几次而已，一次几秒，怎么可能中奖？七个娃都是我的，您真是张口就来呀！好家伙，注意听，考点来了。大美仨，小美仨，未婚妻一个，目前场上共有七个。为了争辩七个葫芦娃的归属问题，女方发动技能连连看，男方发动反制技能找不同，主持人发动终极技能 DNA， 一个亲生的请扣一，两个亲生的请扣二，全都是亲生的请扣007，一个都不是，双击666，点兵点将，点到谁谁就是。In the case of four-year-old Lorico, you are the father. In the case of three-year-old Jaleesha, you are the father. You are the father. You are the father. 我勒个乖乖，一杀一马当先，二杀一战成名，三杀举世皆惊，四杀天下无敌。大杀特杀，人麻了。葫芦娃，葫芦娃，一颗藤上七朵花。这一下怕是打一辈子黑工都养不起了。